天是2010年11月5号，今天是英国的 Bonfire Night， 就是篝火节。我现在回家路上，等一下给大家看一下家里的篝火 party， 是我房东组织的。貌似没看到什么烟火。刚才在居民区里还是有很多烟火的，但是这一路上貌似没有人在放。但是现在不知道看得清不清楚，可以看出英国大街上面到处都是乌烟瘴气的，因为家里面有人烧篝火，有人放烟火，所以很多烟。不过没关系，现在看不到也没有关系，在家里面就有人会放那个焰火。经过几轮他们电话的催促，现在终于快要到家了。不知道他们玩怎么样？据说篝火已经烧了一半了。下午一起扎那个南瓜连雪儿，一瞬间就没了。等一下哈，马上就要到家了。现在基本上看不到什么东西。哎，已经能闻到篝火的味儿了，估计是我们家传出来的。你车都停哪儿去了？我把车停好啊。待会儿再给大家看。嗨，大家好。哥。哎。不要对着我们这边倾斜，万一它倒了全喷我们身上了。倾斜轻一点，万一倒了。